就能量大，能量比不一致的，比不一致的还要大。能量比威能还大，对不对？他这时候该怎么写呢？让他是还是蛮复杂的啊。那你这个解法很容易的啊，你把刚刚我们张国这个式子啊，这边有 E C 跟 B 跟 D 嘛，对不对啊？你把这个换成，好，那 A 换成这。你把啊，你把这边有卡法了哈，这边有卡法了，这个东西有在啊，这个式子是卡法对不对？你把这个式子里头卡法换成这，这样对吗？就是我们这样，就是我们这个情况的解。老师，我就不用把它写下来了啊，我再讲一次哈。你把这边的这四个式子，把这边四个式子里头的卡法，把它换成怎么样？这种 I came from came from 整个，好，那就是我们现在怎么样？我们现在情况是这样，那你也可以，你也可以得到穿透系数有些的。好，那这一步你们就自己做了哈，就把左边那四个把它换过去就好了。你就得到我们的这个新的结论啊。说然后这一节啊，第三节我讲过先讲嘛啊，那我现在先讲这个。有没有这样？啊，然后接着我们下面讲的是第二，我倒过来啊，第二节哈。我们现在，我们刚叫什么 ？potential failure， 现在变成 potential failure。好，一个紧啊，一个紧致啊。我刚刚是障碍，我刚刚为什么障碍？现在是 potential， 我们叫为什么紧？啊，你为了哈。还是一样啊，分成三个区域啊。这边要注意啊，我坐标不一样的啊，我叫这是照片书上的坐标啊。好，我这边是照片书上的啊。那书上说负 A、负 A 到 A 啊。好，那我们还是一样分成三个区域啊，就是负 A 哈，负 A 等于负无限大到负 A， 然后负完之后，那我们先讨论那个大力的。好，那个 E 是大一点哈，在正那个正。这你们告诉我好不好？什么东西？我们写过很多次了哈。I A S 加上 N 除的 I A S 对的啊 ，K 等于多少？对不对？啊，这是在一个区哈，在第二个区。用另外一个 K 不一样啊，
OK， 那就等于。这个原生一点叫负的 V 点，负跟负消掉变成多少？变成加的 V 点。我再讲一次，这边原先一减掉负的 V 点，这边是负的 V 点，这边有个负号，啊，减掉负的 V 点，所以变成怎样？变成正的 V 点。啊，这在第二个区域，第三个区域呢？等于什么？A B C D 嘛，哈，太快了。A， 好。然后我们还是一样的，我们还是用相同圈体了。正的 x 方向，对，正的无限召唤没有，就一直来，就是直接将它去掉。啊，这个我们用过好，我们这种观念我们用了好几次了，对对啊。这个一哈，这一跟这个一不一样哈，我们把它换成别的符号也可以了。我想你知道哈，这个一跟这个一是不一样的哈。啊，这边只是代表系数的哈。您把它换成那个，你把它换成 G 也可以的。啊，只要会避免不了的哈，你把它换成 G 的哈。啊，你用机也可以的啊，用机的举证，开归跟这机哈，把它们归混在一起啊。我想你应该是要能够自己能够分辨的啊。啊，那下一步是怎么样？下一步我们就要带边界条件了嘛啊。所以我们就得到。在 X 等于负一的地方，啊，边界条件，啊，对，好，我就得到 A， 八啊，
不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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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
让这是蛮复杂的了哈。啊，这边是蛮复杂，不过我告诉你一些比较简化的方法了哈。我们可以做一些变，就是把这四个联系方程可以把它简化，我这样简化哈。我们这样子一哈 ，I。我把这哈，把这这边是麻烦，对不对哈？我们用阿尔法、贝塔、伊塔跟西塔，跟我们用这个符号来简化。好，那我们这是我们右边那个式子就可以简化很多了。啊，我们这五个哈，我们用这个简单的符号来表示。好像我们右边那个就可以不用怎么样，不用那麻烦。我们把这五个。我说算出来以后再带回去，就可以得到什么 A B， 得到这系数。有没有问题？我们用这简化，把那式子简化。啊，那我把那个简化以后哈，我把简化以后的结论我把它写下来哈。
也就是说没有位置障碍，没有位置紧的时候，哦，表示 K 慢就等于 K。那没有位置紧表示什么意思？表示这时候应该穿透系数要等于多少？表面这紧的话，对，等于一。那我们看看这式是等于，所以这结论如果对的话，在 K 慢等于 K 的时候应该要等于多少？如果这正确的话，对，要等于一哈。自己校对，它是等于一的。好，因为K 慢等于 K 的话，这等于几倍？等四倍，对不对啊？等四倍，然后那这四倍是在这里一样的，所以提出来变成 cosine 平方加上 sine 平方 ，cosine 平方加 sine 平方等于多少？等于一，这样会啊，所以刚好等于，这样会吗？好，那第一个我们不要提起来，就是说这是连续态，这所谓连续态就是 k 哈 ，k 跟 k 是可以连续的。我们在解这个问题之后，我们告诉我们 k 需要等于多少？没有，这样清楚吗？好，这我们在做这推导过程中啊，我没有说，我们没有限制说 k 一定要等于多少，任何的 k 都可以，没问题。啊，只要它什么，只要能量是正的都可以。啊，所以 k， 所以这是连续态。那以前我跟你讲过哈，连续态什么情况下是不连续态？要复习一下，我曾经跟你们讲过了啊，就波函数了啊，在什么情况下它的能量是连续的，在什么情况下能量是不连续的啊？对，就是说你的波函数哈、啊，你的波函数的分布范围如果是无限大的话，它是连续的。那你的波函数的分布如果不是限制在某个特定空间的话，就是不连续的。那我们看。这个波函数涵盖哪里到哪里？涵盖无限到哪里？到正无限到，所以是连续。那我们现在要讨论的是这个能量在这里，哦，能量比能量小。我们底下要讨论这个，这配的什么配？配的不连续的。为什么不？为什么配的不连续？我们先从物理观念来背诵了啊。为什么我能量在小，能量在这比这还小的时候是不连续的？在这个区域的波函数是什么？指数函数下降了。在这边也是怎么样？也是指数函数下降了。所以波函数有没有延伸到无限远？没有。啊，波函数不会延伸到无限远。这样清楚吗？哦，所以在底下我们要讨论情形的话，为什么就那个能量就变成怎么样？变成不再连续了？也就是用某些特定的能量，才怎么样？才那个所定律规矩才有解的。我们底下来先看看啊。我们还是一样分成三个区域啊。我们现在讨论一比能量，一比零小啊。就负的能量了啊！我们分成三个区域哈。哇，你们到时候解释那些。好，对 ，A 能量是什么？卡巴先加上。对不对？那卡巴是多少？原先是 V 减到 E 嘛，对。然后现在 V 等于多少？在这 V 等于多少？啊 ，V 等于零嘛，哈，零减掉 E 是多少？负一。好，零啊，就 V 哈。V 减掉 E 嘛，对不对哈？然后 V 是零嘛，哦，所以变成负一嘛。然后因为 E 是小于零，所以这正量，哦，所以这实数哈可以。啊，这是在这个区域哈。我们再看第二个区域。好，这
述了哈。这个范围有没有包括部分线上？有哈，包括部分线上，对不对哈？那部分线的话，最像等于多少？跟发散的啊，因为这部分线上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发散，所以这项要怎么样？这项要去掉了。好，因为在负的无限大 ，S 的负无限大，这项是发散的，好，所以它其实必须等于。那么再看在这里这个区域什么？怎么写？这区怎么写 ？C， 然后怎么样 ？I K， 不要说。K 等于多少？这 K 等于多少？原先这是再往这边看，这边是负的微点啊。一减掉负的微点，啊，一减掉负的微点，负的微点在这里。啊，这变成一加上怎么样？一加上 B。啊，这边变负的，然后负的变成什么样？变成正的。啊，那第三个区域，啊，来，你们告诉我什么答案？在这第三个区域，啊，不管是什么写？那这里有两项啊，哪一项不对？对，前面这项，因为包括 S 的无限大 ，S 的无限大它这项发散了，如果我们要把这项怎么样，把这项去掉，这样会怎么样？好，那这个看法是一样的。然后下一步要做什么？在配列表现上，好，在 S 等于 2A， 我们有两个配列表现。好，那我就把那个我就把答案写下来了哈，是不是等于 A？
相同，你把第三个式子带到第四个式子，就知道。会了没有？然后我们第五个式子吧，我们先把总把它重新整，这边有一项，这边有一项，对不对？我们再把它合并在一起，这一项跟这一项合并在一起。这是第五个式子啊，第六个式子，对不对啊？我们把这两个式子对面啊，把它相除。我写在这边哈。啊，我们把左边的五跟六哈，把两五跟六把它相除，就得到这式。其中一些系数消掉了。啊，你看 D 哈 ，D 跟 C 哈 ，D 跟 C 消掉了。那下一步哈，我们把这个哈，把这个分母这个分母乘到这边来，这个乘到这边。啊，所以。这个跟这相同变成什么 ？ik 减上卡尔平方。啊，我把最后结果哈，我把最后结果整理后的结果把它写出来。你回去哈，你回去自己再知道看看。好，你们自己哈，你把这个等这个这是等于 cosine 二 ka 加上 i sine 二 ka， 啊，你把这带进去，然后重新整理，可以得到这式。然后你再把这个哈，把这除过来 ，cosine 除以 sine， 你就得到偏角的。好，这最后得到这个。